看到破。猜到了吧？是不是猜到他要出头？啊，待会儿啊，那不是有人？哎，Jeremy 呢？Jeremy 在这。哦，吓我一跳！可以拉起来。没事，我们领先了。5比4。Let's go, Jerry！ 我操，今天这3分开了呀！太凶了！都会打球。我觉得这个不用上了。我感觉他们一开始就打到。Let's go, Abel！ 就好像不用打了。后面。
你俩重位啊，重位了，过去。哎呀，这个进了就算。Come on guys, defense. 第二别偷懒呀。哎，差点上集锦了。啥？没有，你都没跑，我知道呀。知道吗？对，一个就是高低位，一个就是我们之前第一场打的那个嘛。啊？一个就是高低位，一个就是第一场打的，第一场？就是你带战术版的第一场。减少失误，减少失误。上空篮上不去。好球，好球！ Let's go, Abel！ 协防。好球，走，好啊，一狗下去。好。
棒哎，不敢攻，我操！我全都拍下来了。失误和局，然后这个。他们应该打了。太直了吗？还是飘的呀？但是那么高吗？还好。要不要别打？开始飘。没事，我要继续投啊，继续投。Let's go！ 小心一点，哎 ，Jimmy， 看他要不要那个。要不待会儿换一下他吧，让他先，对，然后防完球吧。没事儿，没事儿，继续投。而且陪着你去罚了好多球。罚球一直你歇一下你脚踝，很强了，你已经做出改变了，不再是传球人。飞到跑快点。好球 ！Oh my god! Oh my god! Let's go! ，Go! Oh my god! Nothing but net. 帅呀，德里克！今天全是你集锦啊！今天太轻了，哎，他们失误很多，一定要抓紧机会啊！他们失误很多。不错，我这要让中国队听了。啊，不了，他说喊你之前直接后卫直接让他刚刚我们是抛两个内向，没3个快点换。然后他们拿球包夹的时候不要再下球，手伸就好。蛮出口上的。
帮着。2打1。Let's go, Derek. 漂亮，走，3打2。好球！我操，这么硬！没事，回防。没事没事，好球好球。防守1号。没事没事，江瑞没事没事。江瑞，你这裁判听得懂中文，你跟他说一下就行。他会吹平衡哨了。来了，回防。咋回事啊？这是。Hey, what you doing, bro? Come on. A 宝不要直接拍一下。
接着。去接他。
耐心一点，耐心一点，不打速，慢慢打。兄弟可以换。Let's go, baby! Let's go! Oh my god! 3分啊！我操，真他妈坚决啊！我操，这球！哎，再来一个，我要！再来一个！ 那傻逼吗？上，你换那个文森特。我换文森了。等一下，下一个再上，下一个再上。Next up。要不换人定了？直接投，直接投。完了，打不打？Let's go.
第二个实际上，每个人都记得他的。等一下，还有7分钟，7分钟。一人一个，一人一个。
哎，不许投2分，直接3分！投3分呀！哎呀，我操，你没素质！对呀。分太多了，不要刷。哎呦我啊，感觉你上场效果比教练好啊！我跟你讲，我就是打3次的，让我打5次打我赢。投了好几个码，3次都行。我操，你投的爽的，现在大哥跑懵了。哎，这么无背。拿球出来顶3个码。我就不应该防守，还有吗？怎么说了？这个40个，还能看有，主要这个，下次进比赛会这么难受的。手段有进不了，今天不行手一把。我赶下一场已经打一半了。赶下一场已经打一半了，还是？是，这个还有。你俩一块去啊？那个队就我们俩同风，我们俩都去了打不了，一个一样，只有我们俩明显。所以说。谁尴尬？咱俩个鸡巴，不尴尬。谁没进谁尴尬？真进真硬。走了，拜拜，庄爷。拜拜拜。